吃法酱。我们今天跟2个兄弟到一个钓场来钓鱼。这个钓场等下会放鱼，现在他已经准备放鱼了，等下准备开钓。现在老板已经在河中间放鱼了。这是一条大河的交叉口，前面他已经拦住了。这次老板可能要放几千斤鱼，钓费是1个小时是6块钱，看看我们今天能不能有收获了，是亏还是赚，就看等下我2个兄弟的技术了。这是钓具、钓台，满满一车啊！现在选钓位，他们用的竿是能用多长就用多长，4米、5米4都可以。老板已经准备把鱼放完了，我们也开始开钓了。这条挺大的，看这老表的第2条渔获，挺大的。哇，现在来了好多人呢，看旁边钓友又中鱼。互相打哦。竿都弯了。
这就是今天这个兄弟的渔获。我们去看一下老表的渔获怎么样。这是老表的渔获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钓到这里了，也晚了。等下要去别的地方海坑继续钓。今天跟2个兄弟过来，也就中了6、7条鱼，还是旁边的钓友中的鱼比较多一点。